回去我连连看吧，你们4个，我操！是什么样的对局能让好脾气的赖神当场破防怒喷队友？你游走下把给我安排4个人机，游走。最近赖神像往常一样开启了巅峰赛，没想到却惨遭匹配系统制裁。可以看到，除了狄仁杰和赖神外，其余3人都是1800到2100的水平。刚进游戏，要便扣了个问号，并且表示自己足足拉了200分。就这样，一场看似公平的比赛即将开始。赖神依靠自己的实力，前期一直压制木兰。等火舞上来后，2人就开始越塔，一切都在有条不紊地进行着。而对面也在下路3人包夹狄仁杰，还以颜色。看到下路打不过，火舞便选择来上路帮赖神扩大优势。没想到3人互相喂饭。拆完上1塔后，队友被3人越塔，赖神本想支援，但还是取消了传送。卡波视野盲区准备蹲老虎，不过老虎却精明得很，不给赖神一点机会。往前蹲一点，别把他1技能探草。哎呦，我要再往前走一步，他1技能没探到我，他就完了，真的，他就会进来了。漏视野我是没漏的。他感觉到了，因为我取消传送了，他知道我肯定在上半图蹲他。5分钟，赖神的队友已经顶不住老虎的压力了。对面老虎是会玩的。我操，我的队友在搞什么东西啊？此时赖神只能疯狂拆塔弥补经济差距，队友在下路一直掉点，赖神也打得非常着急。随着赖神单杀木兰，队友也在下路打了个团灭。一闪失误了，我还。两边开始互换高地，赖神通过一个小兵还是拔掉了上路塔，忍无可忍开麦鼓励起了队友。不是你们在跟我玩竞速吗？是我这边杀得快，还是你们4个送得快？我本以为我6分钟上对面高地已经天下无敌，没想到我们6分钟也被对面快上了高地了。7分钟，赖神还在下路带线，队友就已经把中路1塔让了出来。没办法，赖神只能配合队友在中路接团。请求集合。我在绕后，这波5打4的，慢一点。我来正面不好团啊！我操，我没闪。8分半，对面4人抱团拆上路2塔，桑启上前白给，直接把赖神气笑了。我断中线，我断中线，你们上路去个带线，那个白影去带线。火舞最后带走了残血的花木兰。这波我要是个弱化，他们全记，真的。妈的，我才发现咱们家是狄仁杰，对面是李元芳，我操，有点意思。妈的，李元芳把狄仁杰这个5分钟打完魔力，李元芳8-0-6，8400经济，狄仁杰5000。一直到11分钟，要满血开摆心态爆炸送泉水，对面拿完主宰也开始拆中2塔，局势已经脱离了赖神的掌控范围。请求集合。完了。别送就行了，要求没那么高的，你们不用出去出风头的，真的。打团的时候看着我上去1打5，你们在后面给我加油就行了，别上去送。赖神觉得自己能1打5，于是带领队友在河道处开团。中路在线。卖吧。团灭后付出了中路高地的代价，火舞被老虎打出了闪现，赖神带着队友抓对面野辅，没想到却带了一波节奏。管不到的，不能卖我的。
嘛，要你该买中线清了，然后就下路一波线，你们三个把一波线清了就行了，等我下波复活。在赖神的鼓励下，队友硬生生守住了这波进攻。丢兵，我操！哎，没死，可以，我操，牛逼，还打掉一个复活甲，我操，这么牛逼，还站起来一扇子，我操，好强，命中率很高，有机会，往后拉下，不急。回去我也看看你们4个，我操！在赖神的怒吼声中，水晶顺利爆炸。赛后赖神举报起了这个药，但理所当然还是不成功。0.7局都举报不成功，根本是来耍杂技的吧？这药丸的，操，1900。我有一个困惑啊，王者荣耀策划，我不知道你在不在我直播间。我有一个困惑啊，其他的我不说，我反问你一个问题：如果说我跟这个木兰换一边，这把游戏是不是5分钟就被抬走了，连6分头的机会都没有？是不是这个道理？你有种下把给我安排4个人机，有种